环境至栖息于农田附近、草丛、林园草地、山坡的主食植物之果实、种子、嫩芽、幼叶、壳类以及昆虫。善于奔走，飞行有力，却飞得不远。繁殖期为4到5月，形一夫多妻制，雄至天刚亮就咯咯鸣叫，十分清脆。营巢于甘蔗园里或草丛间的地面凹陷处，每窝产6到12个蛋，由此鸟抱卵育，雏孵卵期约23天。午后宁静的校园，蹲坐在榕树下等待美女苏醒，见她优雅的在草地上漫步，心里的愿望与她灵犀相通，美妙的时刻在眼前展开。